消防车、水箱车出动，模拟当公墓发生火警意外时，消防人员第一时间到场抢救，人员分工布水线开始涉水。清明节就要到了，许多民众会前往扫墓，更可能是山林火灾最容易发生的时机，所以消防局第六大队就实际演练防山火救灾，来做一个火灾抢救的演练。那为了就是说希望就是如果真的有意外发生，我们可以在最短的时间内然后去达成灭火的抢救灭火的功能。那我们这段期间呢，除了会跟民众做一些宣导之外，连假期间也会有警戒的一个勤务，就我们在各墓地然后去协助民众以及做一些驻点的巡逻。预防山林火灾，除了演练提升消防人员抢救灾的技能，消防局也不忘宣导清明扫墓四不二记得。大家来清明扫墓，别忘了四不二记得。这是一个口诀，那希望大家可以留意一下，就是不要任意燃烧杂草，不要让金子飞扬，那不乱丢烟蒂，那以及不放爆竹烟火，然后还有记得要扑灭我们的残火，然后还有记得收拾垃圾，四不二记得啊，请再麻烦各位扫墓的民众再注意这样。另外，消防队也会在重点公墓准备可以带着走的水袋，让民众免费索取带上山，也特别呼吁扫墓离开前一定要浇熄火源，以免发生山林火警酿成大火。在我们清明驻点的期间，专案勤务期间呢，我们也会提供一个灭火的水袋供民众去做取用。那有我们的消防车辆会停在我们公墓的出入口，那也会提供消防水袋。那民众在上去做扫墓燃烧金子完之后，记得可以使用水袋里面的水来把这个余烬把它给扑灭，这样子呢就不会造成我们这个公墓火警意外的发生。注意用火安全，离开前务必要浇灭纸钱余烬，避免引燃杂草造成山林火灾，也呼吁清明扫墓人离火灭。记者惠玲，汐止采访报道。